1968年12月5日，中南海怀仁堂，秘书急匆匆地来到了周恩来总理的身边，和他低声耳语。随后，周总理表情凝重，良久不语。原来在这一天，一架飞机失事，十多人不幸遇难，而其中一人名字叫做郭永怀。郭永怀是谁呢？他的意外离世为什么让周总理如此悲痛呢？1968年12月5日，时任第二机械工业部第九研究院副院长的郭永怀登上了飞往北京的专机。因为由他负责的一项国家绝密任务有了一个重大发现，他需要尽快回京汇报。傍晚，飞机飞抵北京首都机场上空。就在这时，北京空域的气象条件突然转换，能见度降低。当时呢，主要是天气情况不好，而在这种情况下，飞行员呢就把这个高度表给调错了，这就造成飞机降落的时候触壁起火。在事故现场，十几具遗体散落一地，面目全非。通过一只残破的手表、一片眼镜片和一缕白发，同事们辨认出郭永怀的遗体。在场人员无不感到悲痛。郭永怀究竟度过了怎样的一生，又肩负着什么样的国家使命呢？要解开这个疑问，我们要将时光倒回到1937年7月，日本侵略军发动卢沟桥事变。北平被占领，郭永怀就读的北京大学停课，他被迫回到家乡，当起了一名教书先生。郭永怀在渭南中学执教的时候，他居住的宿舍和教学楼之间有一条小路，小路上有一个用炮弹皮做成的钟，这块炮弹皮是甲午战争中侵略者留下来的。每天往返于这小路，看着这块承载着民族耻辱的炮弹皮，郭永怀的内心备受煎熬。曾经他的理想是过上安稳的生活，然而这终生悲怆苍凉，振聋发聩，让他清醒地意识到，山河破碎，何以家为？他当时在心里边想，如果每个人都不做点努力，还怎么去救国呢？就在郭永怀开始思考如何让中国摆脱苦难和屈辱之时，他听到一个好消息：北京大学、清华大学、南开大学在昆明组建了西南联合大学。郭永怀闻讯，和同学们相约南下，一路风餐露宿。快到昆明时，突然，郭永怀看到两架日本飞机迎面而来。郭永怀和同学们四处躲藏，很多同学躲在墙下，却被墙头震下来的砖砸中头部，当即鲜血直流。对我的影响太深刻了，都在死亡线上。日机肆虐，中国人却很难有还手之力，这让郭永怀的内心异常愤慨。于是，在来到西南联合大学后，郭永怀做出了人生中一个重要的选择，从物理学转为航空工程系学习流体力学，立志科技报国。1939年，郭永怀在西南联合大学期间成功考取了中英庚款留学名额。然而让郭永怀没有想到的是，自己的留学之路却一波三折。
今天在演播室的现场呢，我们请到了郭永怀世纪陈列馆的馆长李波。李馆长您好。你好。嗯，大家好。郭永怀后来说他的留学之路其实是一波三折的，这又是怎么回事呢？1939年呢夏天，中英庚子赔款基金会举行了第七届的留学生招生考试，名额啊只有20人，但是报名的人数却是多达3000多人。那郭永怀报考的这个力学专业只有一个名额，就招一个人，一个名额。那么放榜之后啊，郭永怀和他的同学秦伟长、林家桥三个人以相同的分数并列第一，最终在他们的导师叶启孙教授和饶玉泰教授的大力推荐下，他们三个人呢都被破格录取了。然而他们从上海刚上船拿到护照，就得知护照上有日本政府的签证。因为那个时候啊，咱们正处在日本帝国主义的侵略之下，所以啊，他们看到了日本政府的签证，还签证上还说允许在横滨停船3天，并且可以上船游观光。就这样，郭永怀他们看到了日本政府的签证以后啊，就觉得我们的国家正在你的侵略之下啊，所以他们就决定全体下船拒绝出发，爱国之心。对对对。嗯，其实啊，在下船的时候啊，他们每个人心里都明白，也许啊就再也没有这样求学的机会了。确实这个机会很难得，但是因为全权爱国之心，郭永怀他们还是做出了放弃的决定。是是是。虽然这一次机会失去了，但是呢其实后续还会有更多的机会等待着他们。那当下一次机会来临的时候，郭永怀他们是否能够抓住机会完成自己的求学之梦呢？很快郭永怀通过努力得到了去加拿大多伦多大学留学的机会。这张照片拍摄于1940年，这一天31岁的郭永怀和同学一起乘坐俄国皇后号游轮踏上求学之路。此时谁也不会想到，仅仅一年后郭永怀便会挑战世界航空领域一个棘手的难题。20世纪30-40年代，随着飞机的平均时速逐渐加快，危险也随即降临。很多飞机在飞行时受到的阻力突然剧增，操纵性能变坏，机翼机身发生强烈震动，严重的会导致飞机解体。动力提高了它就可以飞得快了，但是呢就发现了飞机总出事故，失速掉下来，甚至死掉一些人。到底是什么原因导致飞机飞行异常甚至失事呢？科学家们经过研究发现，当飞行速度接近声速时，飞机会逐渐追上自己发出的声波，声波叠加就会产生激波，这便引起了飞机强烈震动甚至失事。所以这就摆在航空工程师这么一个障碍，所以他们把这就叫做声障。当时有很多科学家注意到了声障这个问题，但谁也不知道产生声障的临界值到底是多少。只有找到这个临界值，才能从飞机设计上改进，最终突破这个障碍。1941年5月，郭永怀来到美国加州理工学院攻读博士学位，师从航空之父、流体力学大师冯卡门，研究空气动力学。他开始向这个难题发起挑战。那时候没有很多的计算工具，没有大的计算工具，必须靠他在数学上这个功力和他在模型上这种简化和提炼模型的这个能力。今天借助大型计算机，很多复杂的问题可以变得很简单，可对当时的郭永怀来说，任何一次小实验都只能靠自己去成千上万次的计算、纠正、修改，甚至推倒重来是常见的事情。他说我为了这个稿纸有800页，当时他还给我们比了有这么高。
也是在这一年，科学无国界，但是科学家可是有自己的祖国的，说我的一生要献给这个祖国。康奈尔大学位于美国纽约州的伊萨卡小镇，1947年李佩来这里学习，一次偶然的机会，李佩和郭永怀在异国他乡相遇了。1948年的时候请他来给中国同学做一个报告，就是关于火箭跟导弹。当然这个对我来说这是挺新鲜的事儿，所以我去听了这个报告。1948年春，李佩多了一个身份，郭永怀的妻子，两个人在小镇上租了一栋花园别墅，生活富足而安定。好像也就是800-900块钱美金吧，一个月，在那个年代就算是很富裕了。此时的郭永怀也迎来了他科研的黄金期，他连续发表了多篇震撼世界的重磅论文，不仅成为全球著名的空气动力学家，还被誉为一代应用数学大师。郭永怀的科研事业逐步迈向巅峰，可大家却发现他总是心事重重。大家总是觉得到国外去读书就应该回国来为国家能够做点什么事儿，使得我们国家的实力加强一些。1949年，万里之外的祖国传来一则让郭永怀热血沸腾的新闻。解放战争的渡江战役期间，英国军舰紫石英号无视警告，擅自闯入长江下游水域前线地区，遭到人民解放军炮击。他们在国外的留学生，我听过不同人讲这个故事，都觉得我们中国人扬眉吐气了。1949年10月1日，中华人民共和国成立，激动之余的郭永怀恨不得立即回国。然而抗美援朝战争爆发了，笼罩在冷战阴影下的中美关系给郭永怀的回国之路打上了一个巨大的问号。那时李佩经常看到一些身份不明的人在他们家的周围徘徊和偷窥，这引起了他俩极大的警惕。不久，一位美国移民局官员便携带着录音机登门拜访。移民局的人到李先生家里去呢，也是问他和郭先生要不要留在美国，还是去那个就是回中国大陆。那么李先生呢就跟他聊聊了嘛，后来就是李先生说他们谈了很长时间，然后最后录音也没录下来，录音机坏了。这些遭遇给郭永怀和李佩敲响了警钟，也让他们回到祖国的心情日益迫切。可面对重重困阻，他们该怎么做呢？1951年，他的女儿郭琴又出生了。他的朋友和同事们都劝他：“你看看，你在美国已经有这么好的荣誉和地位，有世界上最好的科研条件，
女儿的学习环境也是最好的，就问他，你为什么要回到那个落后的中国？那时候刚刚新中国成立，刚成立，百废待兴。对对对，那个一向温文尔雅的郭永怀听了这句话就很生气了，他说了一句话，他说家穷国贫只能说明当儿子的无能。这样的话，一直到了1953年，他到加州理工学院去看望困境中的挚友钱学森。他们两个人呢，在加州理工学院呢，一边互相鼓励，一边呢互相学习，然后相约呀，在只要美国的这个禁令一放开，就马上一起回国。是是，所以其实为了回到祖国，他也放弃了很多，也牺牲了很多。因为当时的美国法律规定，未公开发表的科研论文和手稿，即便是你个人的成果，也不允许带出美国。为了避免麻烦，也为了表明他回国的坚定决心，就在他的朋友希尔斯为他举办的送行野餐会上，他当着全体师生的面，把自己积累了十几年几近成熟的手稿一页一页地投入火炉。这其实是把自己十几年的心血全都烧毁了。对对对，当时啊，李佩先生还问他，他说这东西你为什么要烧掉啊，这都回国，回国都有用的。但是郭永怀他当时回答，这些东西啊都在我脑子里了，我想用的时候随时都可以拿回来，留着反而是个麻烦。就这样到了1956年，郭永怀一家终于踏上了归国的轮船。一下船呢，他就接到了提前一年回国的挚友钱学森先生的来信，向他介绍了国内力学研究的发展情况，并且急切地邀请他到力学研究所来工作。历经坎坷，郭永怀终于回到了祖国。回国后，郭永怀来到中国科学院力学研究所工作。刚到北京，郭永怀就做出了一个惊人的举动。这里展示的是三月非常珍贵的捐赠文书，捐赠金额48502元。这笔钱是郭永怀回国之前变卖全部的家当所得。回国后，郭永怀将自己在美国的积蓄全部捐出。当时力学所的领导还问他，全部捐赠了以后，家里生活有没有困难？郭永怀非常坚定，表示没有困难，全部捐赠。他说这些本来就是人民的财产，让他回到人民中间去是理所当然的。就是他这个行为真是充分体现了一个知识分子，一个科学家的爱国之心。郭永怀回国后，不仅捐掉了全部的积蓄，还解决了两弹一星研究的可当时新中国电力短缺，对要从事这项研究的郭永怀来说，电力短缺最直接的影响就是我们国家无法像发达国家那样建造大型高超声速风洞。形象地说，风洞就是把天空搬到地面上的特定空间里，通过向固定不动的飞行器吹风来模拟飞行器在空中的飞行，从而发现设计缺陷并进行改进。一件飞行器的成功研制需要千万次风洞试验才能做到万无一失，但是高超声速风洞耗电量惊人，当时的中国根本无法满足。
这波一过来，他压力也高了，温度也高了，很简单。然后被这个判官这叫这波封堵。那么这样做就简单，不光是简单便宜，而且呢能做普通加热方法做不到的事。激波管可以在极短时间内将气体加热到几万摄氏度的高温，这样的高温正好可以模拟高速飞行状态下的气流情况，而实验的耗电量却非常低。在郭永怀为中国提议开展的几项最具发展前景的研究中，激波管就是最重要的一项。然而，激波管在使用中存在安全隐患，若要解决这个问题，就要大量实验，但这项研究本身充满着危险。当年被推荐为激波管研究组组长的余鸿儒，至今还记得郭永怀说过的一番话。他说那是很危险的，是过外族非常危险，比炸药还危险。亏够十年嘛，不许死人啊，爱怎么干怎么干。虽然处处谨慎，但就在余鸿儒他们开始实验不久，意外还是发生了。因为氢气爆炸很危险，你在那做的不好它就炸了，烧的不好控制不好，或者点燃不好，或者哪个螺丝没有拧好，你就出事故了。它一炸开，把那棚子就掀掉了。今天中国科学院力学研究所主楼东边的这排灰色平房就是当年爆炸的发生地。爆炸发生后，研究组非常紧张，国家投入了很多资金，所里也投入了很多心血，可实验却遭遇了事故，谁来承担责任？实验会就此终结吗？出乎他们的意料，所里不仅没有批评问责，反而对他们进行了安慰和鼓励。起先余鸿儒感到很奇怪，后来才知道是郭永怀向领导们做了工作，已经提前把责任承担下来。郭先生就是容忍，他允许试验中有失败，可以失败，但是只要你的方向对，我就支持你。一次次的挫折与失败之后，激波封洞容易出现爆炸的症结终于被攻克，实验再也没有出过事故，这个难题在中国人的手中被攻克了。1969年，中国第一座大型高超声速封洞 JF8 激波封洞研制成功。当时中国的导弹、火箭、人造卫星等重点型号飞行器陆陆续续进入深层次攻关阶段，急需大型风洞的检验。 JF8 激波风洞的研制成功可谓雪中送炭，恰逢其时，而这一切都始于郭永怀的未雨绸缪。郭永怀的每一次选择都跟国家的发展和需要息息相关，这充分体现了他时刻是以国家利益为重的。1960年，郭永怀临危受命，加入到了中国第一颗原子弹研制这项绝密级的国家任务中。原子弹的爆炸源于核裂变的能量释放，当时促成核裂变的方式主要有两种。一种是枪法，像打枪一样，把一块裂变的材料在炸药的推动下高速射向其他裂变材料，并在高压力下产生核裂变。这种方法容易掌握，但缺点是爆炸效率低，消耗核材料多。另一种为内爆法，用炸药爆炸时产生的强大冲击波直接向内压缩核材料，触发核裂变。这种方法爆炸效率高，消耗核材料少，但是结构比较复杂，技术难度较大。如果用枪式的会出现污染的问题。那么而且呢，就是确实枪式虽然你感觉到它比较简单，但是它的这个运输的风险很大。但内爆是对你的这个爆轰实验啊，对你的材料设计的难度其实比较大。我国第一颗原子弹以内爆法为主攻方向，在研制过程中，郭永怀对一些关键问题的解决起了举足轻重的作用。而内爆法的关键是如何配置试验所需的炸药，
为了保证炸药配比科学，防患爆炸事故的发生，作为原子弹场外试验委员会主任委员的郭永怀，甚至跑到帐篷里亲自搅拌炸药。坐落于青海省海晏县金银滩草原的221基地，是我国第一个核武器研制基地。1963年，郭永怀和其他核武器研发人员陆续前往青海221基地，原子弹的研制工作已进入最后的攻坚阶段。当时试验的场地多在室外，西北气候变化无常，冬季更是寒气逼人，很多人建议郭永怀留在室内听取汇报即可，但郭永怀无论如何也不答应，他坚持要去现场，去亲眼看到试验的效果。在指导核武器研制的同时，郭永怀还受聘于国防部第五研究院，参与导弹的技术攻关。此外，在北京同步进行的人造地球卫星项目也依然离不开他。郭永怀一人横跨核弹、导弹和人造卫星三个领域，因此他与其他人最大的不同就是要频繁乘飞机往返于各地。飞机颠得非常厉害，后来我就说哎呦，实在太难受，我就躺在那个飞机上，我不躺下我怎么办，又吐。这种条件就郭永怀一句话没有，一声也不吭。在科学家们的努力下，曾经艰难的事业一步步柳暗花明，而郭永怀曾经温暖的一家人却聚少离多。郭永怀有时候一走几个月都不回家，出于保密需要也不能说明具体去向，长此以往，李佩难免心生埋怨。在从事国家的事业和陪伴家人之间呢，郭永怀先生做出了义无反顾的选择，他几乎把全部的时间、毕生的精力都奉献给了他钟爱的事业。今天呢，我们也请来了一位他的家人，就是郭永怀的侄孙郭涛先生。郭大叔您好，欢迎您。主持人你好。由于工作的原因呢，郭永怀就是经常需要出差，往返于北京和基地之间，那么少则几天几周，多则几个月。那么出于保密的要求呢，又不能对无关人员谈论我去了哪儿，我在干什么，包括最心爱的妻子。对，那么经过长期的积累，那么奶奶情绪上产生点波动，也是情理之中的。李佩先生当时不理解。嗯，那么突然有一天，咱们在1964年的10月16号，咱们国家的第一颗原子弹爆炸。他们都兴高采烈的从青海回来了，从基地试验基地回到北京了，一起在王干昌先生家里聚会呢。然后李佩先生啊参加了那个聚会之后，看到他们兴高采烈的样子，就猜出了大致猜出来啊，他们是为了什么事儿，所以这以后他就理解了。今天在我们的陈列区呢，还放着这样的一封书信，是郭永怀当年给他的女儿郭琴手写的一封信件啊。二位嘉宾能不能给我们介绍一下当时是什么情况，他给女儿为什么要写这封信？郭永怀只有这一个女儿，因为不能长期的陪伴她，他有时候就有一次就对女儿说，那么你如果想爸爸了，你就看看天上的星星，我在那里看着你呢。那么1968年年仅17岁的郭琴到内蒙的一个农村插队，郭永怀亲自把她送到车上。那么10月初，郭永怀就去到了基地221基地，参加一个新一轮核试验的准备工作。那么郭琴给他回了一封信，要求他给自己买双棉鞋。哦，让爸爸给自己买双棉鞋。因为那个时间内蒙已经非常冷了。嗯嗯。那么郭永怀爷爷收到郭琴的信后，就写了这封回信。
这封信呢确实是情深意重，但是在这里面啊，我们得问问，最后您的爷爷郭永怀先生满足女儿的愿望了吗？这双棉鞋买了吗？非常遗憾的是最终没有买成。最先他们不知道女儿穿多大的鞋，多大的脚，买多大的合适。后来他想估摸着有多大，哪怕买大一点凑合着穿。那么他到七弟的商店里看了一圈，没有找到合适的。其实他去到了很多地方，都希望能够想办法弥补上对女儿这样的一个亏欠，但是没有想到仅仅就是一个月之后，一件意外事件的发生，让这双棉鞋竟然成为了一个永久的遗憾。1968年12月，在221基地连续苦战数月之后，我国的热核武器研制获得了重大突破。为了能尽早回到北京投入后续研究工作，郭永怀坐上了飞机。他每次要回来大概都事先给我打一个电话告诉我，我说大概我是那个什么时候到，是吧？可是那天呢就一直就没到，我就很奇怪了。李佩心中有些担心，但他安慰自己，或许郭永怀有别的事耽搁了。终于静悄悄的楼道里传来动静，紧接着家门被轻轻扣响，李佩急忙跑去开门，来人却不是郭永怀。呼噜呼噜的就来了好几个人，是吧？就都是这个有力学所的，也有这个科学院的。那我就觉得这事儿很糟糕了。来人告诉李佩，郭永怀不幸遇难。就是到301医院的那个停尸房，我是墓在那儿，我一看郭永怀手里的架子，一个骨头架子，当时觉得很凄凉。没想到，我也想，原来想象的是飞机出事了，一个遗体在那儿运得好好的，结果一看就这样，烧了一个架子，哎呀，就很想象不到的那个事情。曾经相依为命、相濡以沫的丈夫，此时却撒手人寰，妻子李佩无语凝噎。那一夜，他久久在黑暗中凝视夜空，彻夜不眠，既无语，也无泪。当天晚上，所里头派我和另外一位女同志去陪伴李佩先生。今天晚上是我的责任，需要安慰就安慰他。如果李先生想不开，要做什么极端的动作，必须马上跳起来把他抱住。就这个样子，就到了天亮，慢慢到了天亮。他绝对没睡着，偶尔一声叹气，一点动静都没有，躺在那儿一点动静都没有。我心想，他哪怕哭出来。插队边疆的女儿多么盼望，盼望着爸爸能送来一双棉鞋，帮她走出草原的漫漫寒冬。而直到生命的最后，郭永怀没有来得及满足女儿那个小小的请求。那些在科学领域求知若渴的学子们多么盼望，盼望着这个永不畏难的先生能够解决更多更多的难题，带着他们一起跋涉书山学海，探求无限的未知。然而他却匆匆离去了。听到的时候，当时大家都不说话了，大家知道，大家当时只感到悲痛，好像一个柱子不见了。说这些官员啊，我心里都很难过。这个我在北京，我没回来，
这个听说家乡人不信，就是郭永怀没牺牲，但一个精神呢，就觉得，这么有名的人物怎么就牺牲了？我有时候想起跟他在一起的情景吧，就是说跟他讨论问题啊，那个尤其是当然除了学科上他要我完成任务以外，在生活上他能这样关心我，那时候是很少的。郭永怀就这样离去了，留给人们无尽的怀念与哀思。郭永怀的爱国热情，那就像他点的那一团火一样。当然，最终他自己也在那一团火当中牺牲了。这是郭永怀的爱国精神，为祖国燃烧，最后燃尽了自己。1968年12月27日，也就是郭永怀牺牲后的第22天，中国第一枚可用于实战的热核武器试验成功，实现了氢弹武器化，中华民族的战略安全更加牢固，郭永怀的梦想终于实现。朋友们，今年是郭永怀先生诞辰115周年。前不久呢，他曾经工作过的中科院力学所把郭永怀先生自传的手稿的复印件捐赠给了咱们郭永怀事迹陈列馆。那今天在我们的陈列区呢，我们也展示了这份复制品的一部分哈，我们来一起看一看。这也是这份手稿哈首次在媒体进行披露。李馆长，这部分自传的手稿哈是郭先生什么时间写的？当时他是在什么样的背景下写出了这样的心声？这份自传的手稿啊，是郭永怀先生1962年写的。他那个时候啊，他为了加入党组织，入党时的一个写的一个自传手稿，表达了他科学报国的初心。那么，我想，爱国是科学家精神的一个核心，没错。那接下来呢，就有请我的同事张书月为大家朗诵这份自传手稿中的一部分。内瓦会议期间，美国在留学生中也进行了摸底工作，表面上是了解这个人的去留，其实是起威胁作用，要大家表示不愿回国。我当时表示，中国是我的祖国，我想走的时候就要走。1956年回国以后，看到全国人民在党的统一领导下已经实现历史上未有过的空前大团结，国家的建设也是蓬勃地展开了。过去多年共产党在中国领土上进行的事业都已经或快要实现了，中国人民现在真是站起来了，这是我万分高兴的。我常想，如果不是一个大公无私的党，这种患难与共的精神怎么可能发生？经过这一段生活，我终于感受到了党的温暖、亲切，最终加强了我依靠党和投靠党的决心。我认为，一个伟大时代的人，如果他能为党的事业做出点滴贡献，将是他莫大的幸福。这段珍贵的影像资料拍摄于2007年，
在钱学森96岁生日时，李佩前去探望。这个孩子，嗯，这个孩子，问您有几个孩子？我现在一个也没有。1996年，李佩和郭永怀的爱女郭琴身患癌症去世。无人知晓，中年丧夫、晚年丧女的李佩，经历了怎样的孤独和无助？然而，料理完女儿的后事，李佩没有休息调整，依旧像往常一样，提着一台录音机，按时来到讲台前继续授课。他自己一个人独自在这儿奋斗到最后一息，我觉得他很不容易。1999年，国家授予23位科学家2弹1星功勋奖章。在23位功勋科学家中，郭永怀是唯一一位在我国核弹、导弹和人造地球卫星3个领域均做出重要贡献的科学家。晚年时，李佩先生把郭永怀的2弹1星勋章捐给了中国科学技术大学，把自己和郭永怀的60万元积蓄也分别捐给了中国科学院力学研究所和中国科学技术大学。因为李佩知道，如果郭永怀在世，他亦会如此。郭先生说的，我就是做普鲁士，让你们年轻人一代两代成长起来，所以我想他也是在做这个事情。2017年1月12日，李佩先生去世，享年99周岁。同年4月5日，中国科学院力学研究所为郭永怀与夫人李佩举行了骨灰合葬仪式。相隔半世纪后，这对一生中聚少离多的科学伉俪终于永聚。第二年，国际小行星中心将2颗小行星分别命名为郭永怀星和李佩星。当年，郭永怀忙于东方红一号卫星的发射，年幼的女儿郭琴曾在生日时向他讨要礼物。郭永怀望着满天繁星，满怀愧疚地对女儿说道：“以后天上会多一颗星星，那就是爸爸送给你的礼物。”现在，他化作天上的星星，永远陪伴着女儿，也永远深情注视着他深爱的祖国。今天我们为郭永怀树碑立下，用他的名字命名宇宙中的星宿。我们所纪念的不只是郭永怀的学识与成就，更是他对民族命运的拳拳之心，对故土山河的孜孜之念，对国富民强的殷殷之望。郭永怀将自己与这片土地紧紧相连，生死相依，至死不渝。讲述英雄故事，共筑国家荣光。朋友们，感谢收看这一期的节目，我们下期再见。